胶纸头的过程就咱第一项，咱准备头，咱是头图，咱头图大部分内底吼，即马咱本来用的是3种图，乌图、白图，甲淡蓝图，因为比论脚板，咱脚板，咱的淡大图是阮家己，阮咧做人家己拿的，伤重歹做，伤大无法度做，是安尼。咱即个头图准备了，过来就是成型。什么是成型？成型就是讲以咱每个人的兴趣，你要去做什么形体？我要做人像啦，我要做动物啦，我要做卡通啦，总会用的。咱已经成型好啊，咱就刻互印干。印干了，印干你家己看咱的作品，比如讲我作品就10公分的，是20公分的，愈大。咱印干的时间愈久，愈细，印干的时间愈短。我讲了，咱地方咱输烧。咱若素烧了后，咱摕出来，摕出来是白色的了。咱在选色、选釉料，咱就讲我这项物件我做什么色的，咱来去选釉料，咱来上釉。上釉完，咱来釉烧。那我们是看到，因为林内的林北社区，他们有做紫斑蝶道的造景艺术。那我们发现它做得很漂亮，而且胶纸条蛮亮的，跟马赛克这些其他拼贴比起来，我们觉得胶纸条亮多了。那于是我们就把它想到说，那我们学校刚好要做公共艺术，刚好想要把新建的大楼以及学校周边环境，我们想要再做美化，给让学生参与学校的校园的美化。那这样的话，其实更具有教育意义。可以让孩子他们学习的成果展现在学校的环境上，而且是可以保存很久的所以我们是希望借由学校环境让学生共同参与，老师也共同参与。我觉得这样是比较有意义的活动，而不是只是找外面的工匠来做。那做完之后，可能对学生他是没有感觉的。那我们透过学生的创作来美化校园，我觉得这是把艺术跟教育融到校园环境的一部分，所以我们会进行这样的课程，也要告诉他。很多事情不是马上就可以完成的。你要看到一个很漂亮的环境，必须是经过你之前很多先辈的工作准备好的，然后让你们一起来参与。虽然做的会很枯燥，就像以前在背书，可是当后面你发现你的成果展现的时候，他会觉得会更高兴。所以我们是教学生要一步一脚印，这样慢慢的走。那时候我们在前3周规划的是教室内的室内课程，那现在他们刚出来，他们是在做那些泥胚，做那些模子出来，那他可能会觉得很无聊，说为什么一直重复这机械性的动作？但是实际上这也让他知道说，很多事情不是一触可及的，是要慢慢累积来的。那第二个，我们希望孩子发挥他的创意跟创作，把地方特色可以融进来，然后让他们去布置学校的环境，发挥学生的创意。那我想把他们创意留在学校，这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因为这都是学生展现的学习成果。所以我们是透过胶纸条的教学，让孩子可以了解这个。第3个是，其实希望他们有做多元的学习，可以学得更多，让他具备更多的技能，让他视野可以更宽广。我来这里甲伊教这最主要是讲，因为我较早囡仔的时阵，我是一般的。我真正的时阵，伫迄个档案内底怀14年去过，就是因为我就是要以我的过去来甲因遐讲，我爱互因遐教我读。你做高天烧，你做胶纸头，厝边咧做片仔这，最主要就是讲会当讲要甲因磨因的耐性，因为他会花会。从一个动作到做视频，共一个物件要做时间，因为迄图连起来甲字落去挂起来，搁来连起来紧连边同一个动作来做时间，足歹做，对啊。你若讲就一条图放咧咱都要地作品出来，虽然还好，你家己会当创意但是你看袂当。我讲这种的图伊会当讲囡仔会当讲专心注。拢个别的台所以刚开始他
他接触这门课的时候，会刚开始是觉得说很新鲜，所以刚开始第1节课上课的时候是非常的投入，而且很认真在做。可是到第2堂、第3堂，他开始不太满，因为是重复的压磨这样子。然后在今天，因为已经上了第1个礼拜的课，到第二礼拜已开始不耐烦了。不耐烦的情况下，老师会想说加入新的课程，所以有让他做自由创作。而自由创作这个过程对他们讲还是很陌生，因为对胶石陶其实他们以为是黏土，所以他们在揉的时候，他们觉得做的过程跟我们在上课的时候黏土是一样的，所以他对胶石陶这门那个课程来讲，他不是那么熟悉。那我觉得今天来的那个林老师的话，他把胶石陶的一些过程讲得很详细，然后一些技巧，然后有他们前2个礼拜做的过程里面的一些挫折就点出来，所以他们今天你可以再看的话，那个失败的比较少，而且他们对林老师本身的一些他的心路历程，其实也还蛮好奇的。他真的有这回事，开始非常的惊讶，说老师被关了4次，他们就很好奇老师为什么会被关，他为什么说他出来还可以当老师，所以这个是一个向上的那个故事的话，对他们来讲是很好奇的。还有一点，我们分工合作，我们应该，因为我们这一次的不是一组分工，是他们自己找的，所以我们是男生一组，男生4个人一组。那我们会发现说，前面的女生她因为本身是比较乖的孩子，所以他们做的过程上是就是比较工整的。可是我们有看到2组的男生比较调皮，这个过程当中他们都一直在聊天，然后讲话都有些不得体。可是我们发现从第1个礼拜的脏话，第2个礼拜，然后我觉得他们今天谈论的内容比较得体，然后讲话也比较没有一些那个脏话，一些有的没有的，所以我觉得这一定是改变，因为他们在互动的过程当中，他觉得说同学可以接受些什么样子。